大家好，我是 Tiny， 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经典的循环动画的制作过程。我们先来看一下原版动画。这个动画相信大部分朋友应该见过，它是来自于 ins 上这位博主。我们来看一下我最终完成的一个效果。这个动画的话有3个难点。第一个难点是这种类似于这种水波纹的这种变形，第二个是它的一个循环，第3点就是它的一个渲染。好，我们来进入胡迪尼看一下。首先我们要制作的是这个方块的这个部分。我们注意看这个方块这个模型的话，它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嵌入的一个形态的，所以我们要在胡迪里面制作一下。还是之前讲的，首先我们需要给它一个UV。这个地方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坑，或者说比较大的一个难点，就是因为我的整个动画，我们可以看一下最终的一个 preview。这个 preview 的话，最终它是350帧，但是整个怎么说呢？就是说一个那个方块，或者说这个瓶子，它在一个完整循环中，它实际上只转了180度。可以看到，从头这样，或者说我们直接看这个方块吧，比较转。大概只转了，就是不是说大概，就是它只转了180度。所以呢，我们在制作的时候要考虑到渲染嘛，因为它整个的不管是这个方块还是这个瓶子，它实际上它都是有这个有一些那个图案，或者说有一些形状的一些噪波变化。那么我们在做只旋转180度的情况下，就需要它保持一个左右对称，就是它从这个位置转到另一个180度的时候，它的一个 UV， 我们在做 UV 处理的时候要保持它的 UV 是一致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如果是直接是使用这种自动 UV 的话，它是平铺成6个面，然后这个情况下，我们如果是使用 transform， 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 UV 从第一帧到最后一帧，它实际上是对不上的，所以我们需要使用 UV layout， 将它的一个这个选项勾上。这个选项勾上之后，它就会将截开的每一个 UV 片，它会将它们重叠到一起。重叠到一起之后，我们再看一下它旋转，从第一帧到最后一帧。它的这一个面，它的 UV 也是对不上的，对吧？所以我们在使用 UV transform 将这个面选出来，并且将这个面旋转90度之后对叠到一起。对叠到一起，也就是你看这2个是同一个节点。我们再看一下最终它一个旋转的效果。这注意，尤其是这个面，它是一样的。当然，这个面也是一样的，其他的面也是一样的。这个旋转的效果其实就是最终我们在完成这个变形动画之后，它的一个旋转。我们把这个节点直接挪过来了。这个点也是我在最后渲染的时候去处理的，是非常麻烦的一个点。然后我们再做一个这种方块的一个形态，使用到的是将 subdivide 变成单面4个面，然后对四个边角，一个向内的一个 polybevel 向内收，然后对这中间的十字线做一个
往外挪，往外滑动嘛，也可以说是。然后 extrude 向内收，向内收之后，然后对这个边缘的线做一个倒角，你注意观察一下。最后使用那个 divide 增加它的一个分段。为什么要增加分段呢？因为我们是做一个水波纹的一个变形动画嘛。变形动画的话，实际上是一个属性的延伸。属性的延伸要求你这个物体上的点要足够多，否则的话，它这个延伸动画就不够顺滑。而这个地方我们为什么没有使用这个 subdivide 呢？我看一下啊，这个 subdivide 的话，你如果使用 subdivide， 你看我们将它的面增多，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边角这个线，它没有这样的一个竖划分，这样一个方向，所以我们使用的是 divide。divide 的话就是对这个部分，这个 size 的值越小，那它的分段是面数就越多，对吧？然后左边的话，同样的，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分开处理呢？就是如果我对这个原始的方块模型做一个属性的延伸的话，它这个属性使用这个 Pyro Source Spread， 这个属性是传递不过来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观察一下这个 temperature， 它是传递不过来的，对吧？很奇怪会，所以我们还是使用的是就是没有对这个方块做这种造型的处理，然后这个上面需要对它的起始部分给一个初始的 temperature。这样的话，在使用这个属性传递的时候，这个节点 Pyro Spread， 它就可以从你设置的这个位置开始向外传递。这个节点是我们做属性动画、衍生动画中非常常用的一个节点。这里面的参数很多，但是我基本上也只使用到了这个 temperature 的一个传递。我修改了这个地方，这个 cooling rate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当你把这个值放大的时候，这个温度值就会正常这个温度是一直往上升的，因为它是一个烟雾的温度嘛。当你把这个 cooling rate 增大，这个温度就往下降。实际上我们最终也只需要一个0到1的属性变化，所以这个地方使用 cooling rate， 将它一直保持在 1.1 左右吧。然后这个 search radius 就是它搜索附近点的一个范围，这个值越大，可以说它传输速度越快。同样这个点也是越高越快。然后这里默认会添加一个 noise， 也就是这个属性传递的时候周边的这种随机性。然后我将它的最小值提高，也就是说它在属性传递的过程中不要有0这个数值出现。同样的，我在这个地方也调整了一下这个 ignition rules， 这个你可以理解为就是让这个属性更加的平滑，就是这个绿色的这个部分就变得更宽。你看这个地方我做了一个对比，就是我没有修改这个部分，你看它这个绿色的部分就比较少，然后它就有这样一个属性的变化。缓存之后，然后我们第一帧的时候，最开始的时候它不是有一个说 temperature 一开始有一个1吗？这不是我们想要的，所以我们使用这个 attribute remap 对它做一个 k 帧初始，它就有一个0到1的一个变化。然后给了一个 attribute blur， 我们可以对比一下，这个周边的话就让它更平滑，这个边界部分。然后我们先看这个 remap， 这个 remap 的意思就是对它的温度做了一个重映射，它本身是这个样子嘛，本
值是这个样子。注意这个数值我也做了一个0到1的一个变化。0到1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因为它默认的话不是，或者它这个缓存出来，它这个 temperature 是大于1，所以我们是做了一个映射，将它潜在0到1之间，对吧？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做了一个重映射，得到了3条这种温度的一个变化属性。这个属性其实你加多少条都可以啊，这是都通过这种曲线来控制的。这里又给了3条，3条之后，我们最终做那个渲染的时候，它实际上还是有一个属性的变化嘛？不是，除了属性的变化，就是它有一个材质的变化。材质的变化的话，我们需要对这个部分，这个蓝色的部分跟红色的部分有一个明显的一个分界嘛，对吧？明显的分界的话，所以我们在这个 ramp 这个节点的基础上复制出来之后，把后面这部分都变为最高，变为1，那么它这个就有一个将这个 temperature 变成一个 mask 属性，那么这个 mask 属性就有一个衍生的一个变化。我们通过这个 mask 属性做后期的一个材质。然后这个动画的话，我们最终可以看到，这个动画大概是在170帧左右，170帧，不对，这个应该是150帧，对，150帧。然后我们通过这个 Time Warp 使用 Fade Range 这个模式，将这个动画延伸到1到170帧。注意这个延伸其实尽量还是就是这个输入的帧尽量要大于这个输出帧的范围，这样的话它在输出的时候它就不会有这种卡顿。但是这个地方还好，你如果是小于的话，它很可能出现就是当你做这个 Fade Range 之后，它中间某一个帧或者某2个帧是卡住不动的。但是这个动画最终呈现还好。然后我们再将这个得到的这个最终的一个模型，将这个 temperature 跟 mask 这个属性传递过来，然后我们再对这个属性这2个属性做了一个 blur， 让它更平滑一点。这个时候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对这个 temperature 值比较大的部分做一个形态的一个变化。这里我们使用到了一个 blend shape， 首先这边是给了一个 transform， 让它比原始的这个模型大一点点，然后使用 blend shape， 对 blend shape 呢就是读取到它这个 temperature 属性，然后对它对 P 属性做了一个变化，然后它这个属性大的这个部分，它就会使用这边的这个模型，属性小的还是原始的模型，所以它最终会呈现一个这样的一个变化。其实在 Vex 当中的话，其实就是这样，对吧？它是一个意思，读取到右边这个端口 P 属性是吧？左边的原始属性，右边的 P 属性，然后使用 temperature 这个属性做了一个 lerp。然后我们在最后做了一个 smooth， 保存一下。然后最终这个地方使用了一个 time shift，time shift 使用到的是这个 clamp to last， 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这边缓存是1到170帧嘛，它默认的话170帧之后是没有了，因为只存了170帧数据。当你使用这个 clamp to last 之后，那么它最后一帧就会固定在170帧，它就一直有这个模型在。然后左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瓶子，这个瓶子的制作的话，就是使用这个 curve 画了这个造型，然后我们让这个10号点的话就是看一下这个点底端的这个点处在这个 x 轴为0的这个位置。然
然后重采样一下，使用这个 revolve 旋转360度旋转成型，成型又给了一个 fuse， 注意观察这个点数，对吧？然后我们再使用 poly bevel 给它举出厚度。poly bevel 给 poly extrude 举出厚度 ，poly bevel 的话，对它那个顶端的这个边做了一个倒角处理，然后它是一个双耳屏嘛，所以我们同样的做了2个耳朵 ，sweep 了一下，注意它这个 sweep， 它这个双耳屏它是一个有厚度的，所以我们同样的复制过来之后，镜像过来之后，给了一个 poly extrude， 然后也是 poly bevel 对它的头尾的这个硬边做了一个倒角。这2个好像没用到，我记得我当时做完之后，它是一个翻面，所以这边使用了一个 reverse， 这边好像没有这个问题了。我们再往下走，这个地方为什么要这样处理呢？还是就是我之前讲的，它因为整个动画这个整个循环我只走了180度，因为我如果说想在制作上偷懒的话，我会让它这个循环走360度成一个完整循环嘛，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渲染时间要拉长1倍，所以我只让物体只运动了180度完成一个循环，所以它需要这个瓶子左右也要对称，就是瓶子从这边开始走的时候，走到翻180度的时候，这里面的图案各种图案都是要对得上的，对吧？你看这样转过来是要对得上，所以我需要它这个地方就不仅需要左右对称了，因为这个瓶子比较复杂嘛，这个 UV 也相对比较复杂，所以我是做了，它是左右对称，而且做了一个前后对称，它是断开了4次，做了一个前后左右都对称，不过它本身好像2边前后是对称的，所以尽量还是有这样一个处理。处理完之后，这个模型肯定是有问题的，断开的嘛，所以我使用的是这个 VDB 的方式，将它重新再处理一下，smooth 变成 VDB。这时候面太多了，有155万个面，然后使用这个 Poly Reduce 做了一个减面的处理，减到20%。然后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就会有一个左右对称。你看这个模型，对吧？有一个左右对称，然后再翻过来，然后前后也是这样对称。这样对称是还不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最后还是基于它的 UV 做了一个纹理，所以虽然我们这边，你看我们这边还是给了一个 UV， 给了一个自动 UV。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UV， 这个 UV 是肯定不对称的，对不对？不对称，对吧？所以我们继续往下走，我们先让它做一个水波纹的一个姿态变化，将这个模型缩小一下。然后这个地方使用到的是没有使用到这个Blender Shape， 因为这边的话，因为它是一个空心的面嘛，它里面是空的，所以你使用这种方式的话是没有问题的。将它放大，然后做一个属性的一个映射变化。但是现在这个瓶子呢，它是有厚度的，对吧？你厚度的话，你放大肯定是不好用的。所以我们这边使用到的是，前面也经常用到的，使用到的是使用它的一个 N 属性 Displace along normal。不过在这个之前，我是给了一个这个地方给了一个 noise， 我们看一下，这个
noise 也是干嘛呢？这个 noise 也是做这个瓶子的一个姿态的一个形态。你看它有一个不规则的一个图案，对不对？这个我也是在前期完成的，所以我们使用一个 noise， 对吧？看一下，对 P 属性给了一个 turbulence noise， 然后我们只取它的一个 x 轴。还是讲的，我们需要它一个对称，对吧？对称的话，所以这里使用到了，我们先不看这两个，使用到了是一个 attribute mirror， 对这个 noise 做了一个对称，不仅是左右对称，还有一个前后对称。注意这个轴向，这里是 UV 啊，我们 UV 也做了一个对称，我们可以看一下 UV 左右对称，对吧 ？noise 跟 UV 做了左右对称，然后一个前后对称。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noise， 你看前后也对称了，对吧？然后再看 UV， 你看 UV 也是前后对称了，对吧？好，这个地方的话，其实做了一个细微的处理，就是其实这个地方没有太多必要，就是我想让它接缝处更加的，就是在左右对称的时候，它不是中间有一个接缝吗？我们让它的接缝更加的平滑一点，所以我在使用这个 attribute float 选出了这个中间的这个部分，然后再使用 noise 平滑，只对中间这个部分做一个大接缝的部分有一个大强度的一个平滑。实际上效果不是很明显，因为你如果要做的话，你肯定是前后左右都要做，所以这边我只是做了一下，演示一下，就是你的有这样的一种处理办法。然后我们继续往后面走。当你做完UV 属性跟这个 noise 属性的一个对称之后，然后我们再做一个子形态，是吧？形态的话就是 noise， 然后 displace along normal， 对吧？读取到它的一个 noise， 然后根据它 normal 的这个方向，好，因为这个 normal 已经变化了，所以我们需要给一个新 normal。你可以看到，是吧？它这个瓶子就有一个形态的一个变化，有那种不规则的形态，而且它是左右前后都对称，就它这1、2、3、4个面其实形态都是差不一样的，可以说是。然后给了一个 smooth， 然后同样的我们使用到一个 temperature 的一个变化，从这个地方开始，然后跟左边那个是一模一样，可以看一下。然后对它做了一个 blur， 边缘平滑一下。同样的，需要给予一个 mask， 是吧？做一个材质的一个变换。然后这个是做一个 temperature 的一个重新映射，3道杠之后，这个其实也不需要，因为这个 normalize 这个 temperature 其实在这一步就已经，我好像漏了一个，实际上你应该把这个也要拿过来。这个好像在这个地方就做了，对吧？在缓存之前是不是就做了？看一下，对，它在缓存之前就做了，对吧？缓存就做了，所以它一开始就有一个从0到1的变化，所以这个地方的 normalize 这个 ramp 其实也是不需要了。同样的，它现在得出来的一个动画，我们看一下多少帧。有200多帧，200多帧的话，我们需要映射回来，也是到170帧左右，是吧？因为跟前面左边的是对上的，这边是177帧。其实为什么是177帧呢？就是实际上它变成0的位置刚好是170，所以你如果这个地方变成170的话，那它可能就提前结束了。所以我这个地方是改到177帧，它实际上的动画170帧刚好跟左边对上。然后我们使用到的也是 displace along normal， 对它的一个水波纹做一个处理，将它 temperature 引入进来，对吧？控制它的一个强度，
乘以了一个系数，这个系数在外面控制。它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变化，关闭看一下，对吧？这看不清楚，看这个。然后这个地方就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处理了，就是你可以看到，当它这个纹路走到这儿的时候，它其实有穿模的一个状态出现，对不对？就是尤其是这种转折比较大的情况下，所以我们对这个转折比较大的地方提取出来，将它固定到第一帧，使用一个外置资产 DYLab 里面的一个曲率，它自带的有曲率啊，但是我觉得有点慢。你看它算出到它的一个弯折比较大的位置，数值就比较大嘛。然后我们使用这个 attribute copy， 我们为什么不在左边呢？因为左边它是个动画，所以我们固定到第一帧就可以了。然后把这个 curvature 拿过来之后，我们做一个重新映射，我们只截取出来这个曲率最大的位置，对吧？然后我们对它做一个处理，然后模糊一下，然后重点就是我们使用 smooth 的时候，只对这个 curvature 比较大的位置做一个模糊处理，就是让它更加 smooth， 在这一块我们可以对比一下，你看，对吧？这样 smooth 之后，它这个地方就没有穿模了。然后继续往下走，这个地方同样的就是我们对temperature 比较大的地方也做了一下smooth 处理。你看它这个地方其实是不是很顺滑嘛？然后我们通过这个 temperature 把这个 AA 的这部分取出来之后，然后只对这一部分红色的部分做一个 smooth 的处理。你看一下，对吧？对比一下，它是有变化的，对不对？然后我们最后做一个缓存。注意这个 noise 是我在第一次缓存之后，后面再加的这些 noise 的一些变化，就是这个形态，所以我这个属性丢失了，所以我把它 copy 拿回来。我为什么要拿回来呢？就是我在渲染的时候，我是用到了这个属性做它的一个粗糙度的变化，然后调整了一下它的大小。同样的也是 time shift 把它的170帧之后也有这个属性，有这个模型的存在。然后这个地方做了一个时间的一个重映射，就是让它的动画在170帧之后才开始跟这个方块的这个动画有一个错开。然后我们再进入到它的一个循环制作，把这两个东西拿过来。这是方块，这个是瓶子。方块的话，这个时候我们要基于这个摄像机，是吧？摄像机的角度，然后我们做了一个动画。它有这样一个动画。这个我是怎么做的呢？首先是让它做了一个。改变了一下它的轴向，就是它的一个中心轴，然后依据这个轴向做一个旋转，对吧？这个45度的一个轴向，它就有这样一个45度的一个180度变化，然后做了一个组，然后这个瓶子的话就是先把它，我们对比一下啊，先把它挪到下面，是吧？挪到下面之后。我们要做这个瓶子做一个动画嘛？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动画最终的呈现，它是这样，然后转180度再回到这个位置。所以我们首先把它拿下来之后，做了一个角度的变化、位置的变化，然后我们要得到这个轴
根据它当前的这个轴做一个旋转，对吧？那当前的轴怎么获取呢？就是将这个 pivot transform 的2个参数直接读取上面这个参数，将它复制下来，就是 copy， 然后使用相对参考，对吧？然后就得到这个轴向，然后依据这个轴向，1到175帧是往上，然后175帧往下再回来，对吧？它是一个这种缓入缓出的一个动画，这样前后帧都能接上嘛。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同样的是吧，也读取的是这个轴向，但是这个时候有一个变化，就是我们在这个节点主要是做一个，我要这个绿色这个轴有一个180度的变化，对不对？但是你变的时候，你发现它原始这个轴向也是发生变化了，对不对？那这个变化怎么办呢？这个变化是由于这个轴在变，对不对？所以我们需要把这个 rotate 这个参数，我们需要加到这上面来，那它这个轴就跟着变了，对不对？它这个轴跟着变，然后我们再对现在获得的新轴做一个180度的变化。这个地方是线性的，当然其实上面那个也可以做线性的。线性的话前后也能接上吗？就是超过350帧和小于1帧它都能接上。然后也给了一个组，然后我们得到这2个东西之后，它是不是还有个水滴落下来，对不对？就是到这个结束的时候，它有个水滴落下来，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手动添加了一个水滴，就是它快结束的时候，我们说是167帧，你可以看一下，167，这差不多这个位置，是吧？我们 scatter， 然后给了一个点，根据这个温度属性，然后我们对它做了一个 K 帧，位移 K 帧。位置的变化，对吧？然后我们对这个水的姿态做了一个调整，就将它拉伸了一下，所以我们需要轴向的话也要调整一下，所以它是基于这个 n 嘛 ，n 轴，看一下，然后对它的 p scale 进行了一个判断条件，什么意思呢？就是小于167帧的时候，这个 p scale 等于0。大于172帧的时候，这个 p scale 也有变为0，中间的时候为1，对吧？所以它这个时候就有一个水滴，这个时长就是根据你这个前后的一个属性的一个变化去手动设置的，所以这就是我们在实际工作过程当中的一些处理，就是我们想快速达到效果，而不是每个阶段都是程序化嘛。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是纯手工的办法，对吧？你看，所以它就有一个水滴，在结束的时候有个水滴掉下来，然后落下来，然后从这个阶段开始，它就对上了。对上了之后，让我们做前后往上复制了，挪了一组，是吧？然后再往下又挪了一组，这个时候就是3组，对不对？3组的话，我们刚刚只做了这个方块跟这个瓶子的一个水珠，对不对？是，这时候我们要做这个瓶子跟这个方块的一个水珠。看一下，把这个瓶子选出来，也是卡一个针，是吧？记得是在这个地方啊，在最后的时候有一个水珠，你可以看到，对不对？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水珠。同样的办法，也是纯手工的办法。然后我们现在得到了就是
2个水珠跟3组模型，3组模型，然后我们需要有一个位移，因为它是整个动画，它是一个可以说一直往上的嘛，对吧？所以你看，这一个向上的动画。这个实际上，这个其实只是为了位移，控制它的一个初始的一个位置，那个模型的位置。然后使用这个 RayTime 这个节点前后做了一个循环。这个我在那个水母那个教程里面也用到了这个方式。然后第一帧不是我想要的，因为它第一帧最初的时候2个模型都没有一个水波纹的变化，所以我将它往后挪了50帧，就是这个瓶子快结束的时候，对吧？快滴下来，快结束的时候，这就是最终的一个循环动画。我们注意啊，这个帧数，这个帧数的多少实际上也是手工的，就是你要保证第一帧跟最后一帧是要卡上的，这是对吧？可以看一下，就纯手工的办法让他们2个人对上，然后这样得到一个循环动画之后，其实是有问题的，就是它的这个材质啊是不对的。就比如说我们下面还是原始的物体，上面是变成玻璃的物体嘛，是吧？上面是玻璃，那么上面玻璃就是应该是红色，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我也是纯笨的办法，就是选出来哪些部分应该是红色，哪些部分应该是蓝色。你看，可以看一下。哎呀，好卡呀！应该是这个地方应该看的是 mask 属性，对吧？它原始是这样，原始是都是红色，对不对？所以我们把中间这个瓶子的部分变成，把这个上面这个箱子这个方块变成红色，然后中间这个瓶子也变成红色。然后当它50帧，为什么是50帧呢？因为我做了50帧的偏移，对不对？所以当它50帧之后，它又回到原始的这个属性的变化，并且在50帧之后又回到原始的这个mask 的这个状态，这边肯定是没问题的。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比较笨的办法。笨办法之后，然后我们再将三个物体区分开来，因为我们前面做了分组嘛。为什么3个物体呢？一个是这个方块，一个是这个瓶子，另外一个就是那个水珠，对吧？这个就是我们整个动画的一个模拟制作。然后我们再出来。第二个要讲的就是这个渲染。渲染的话，灯光这个渲染其实比较麻烦，因为我实际上是渲染了3、4次，而且它渲染比较耗资源，350帧时间又比较长。我的3090渲染一个完整动画接近24个小时，所以我这个地方讲一下，就是它的动画的话，灯光呢，我先看一下。灯光的话，它主要是3个部分，一个是它的一个主光源在左边，
左边主光源，然后右边是一个补光。这个补光我是做了两层，一层就是它只针对这个瓶子，对吧？就是我把它排除开了，只针对瓶子。第二个就是它只针对这个 box， 只针对这个方块。为什么呢？就是这个方块的话，你如果这个灯光会强一点吧，你如果说这个 box 的灯光更强的话，它照到这个玻璃上就会效果就会很亮，所以我需要它区分的一个照明，区分照明之后，然后就是一个背景光。另外还有一个 Dome Night， 就是这个穹顶光。这个穹顶光它实际上只影响这个 reflection， 看一下，它只影响这个玻璃，尤其这里特指的是这个瓶子跟这个方块的这个反射跟折射强度。你有了这个光之后，它的玻璃再炫出来就会特别的透。你如果没有这个光，它会显得很暗。看一下，你看它会很黑，对不对？非常的黑，所以这个是很有必要的。但是这个光一给之后，整个渲染时长增加了3到4倍。另外就是底面补了一个补光板吧，你可以说这个东西给上之后，这个渲染的话，它的玻璃它的底部就不会黑。其实你如果想要这个地方也没有黑的话，那你就可能上面或者是背景也要给一个补光板，类似于补光板的东西，这个地方就不会黑。我就没有做更细的处理了。然后我们进一下材质。材质的处理相对于来说是比较简单的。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瓶子，这个瓶子的话，使用这个 Material Blender， 用这个 Mask 属性做一个那个区分嘛，材质区分。这个玻璃材质有个重要的点就是调整一下它的一个色散，这个 dispersion 你注意这个值给的越低，它的色散是越强的，也就是它在渲染的最后结果呈现出来的这种彩色的效果会更强。用彩色光，对不对？包括这个部分，这个方块这也是给了色散，这个值给的越大，反而这种色散的效果，这种七彩的效果就会很弱。另外一个就是要提高一下它的 IOR， 将它的这种强度提高，所以它的渲染效果呢就会更加的明显吧，可以说是。其他的就是 noise 拿过来跟这个max noise 的一个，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两个相加，做了一个调整，做了一个那个 remap 之后，赋予它的一个 roughness， 它粗糙度，然后它就有一个高光的一个表现。然后这个其他的这个 bump map 包括这个max noise 作为它的一个这个 bump， 对吧？使用到了一张贴图。然后这个方块的话，也是使用到了一张贴图，是吧？这张贴图作为它的一个 bump map 和这个颜色，你看这个颜色做了一个区分，然后调整一下它的一个，也是调整它的一个粗糙度，与这个玻璃做了一个映射，材质的映射。同样的，你看这个地方的 IOR 我给的特别高，因为它本身这个模型太平了，所以这个 IOR 给的很高，也是给了一点色散。
其他的就是一些基本材质了。今天的课就到这儿，谢谢。